认识你很高兴，我叫林老师。您是中文名字吗？对，我妈妈是从中国来的。你有没有中文名字？有，我的中文名字是木长丹。木是树木的木，长是长海的长，丹是牡丹的丹。你是新生吧？是，我是新生。你叫什么？我叫是谁？我也辅导篮球。真的，我很喜欢篮球。哎呀，我得去我的宿舍。我帮助你吧。不，我想要。好的，跟我来。你的专业是什么？气象学，我爱天气，我也学中文。挺好的，谢谢。你的爱好是什么？我的爱好是篮球、足球和橄榄球。你呢？我不喜欢竞技，我喜欢艺术、音乐和唱歌。我们在这儿。你为什么住在这儿？宿舍比城市更安全，宿舍也很方便。我明白了。你今天做什么？我今天晚上有篮球练习，我的男朋友也有练习。你的男朋友是谁？王鹏。真的吗？他踢足球吧？对，你知道他怎么样？我去看了足球实验，他踢得最好。他修我的数学课。好的，我们什么时候我们得一起联欢？一言为定。谢谢你帮助我。没问题，再见，再见。